门2你都保不住，叫你换个单，你换什么3控单啦？还是个尖叫型的。你不是说节约成本吗？节约成本也不能叫做节约成本啊！你晚上搞得我不是放错醋就是放错油，切个菜把指甲都切了。不是能拿头灯吗？都不带呀。你见过哪个厨师带着头灯炒菜的？你以为是钓